者洪素金台北报道，爱丽丝去年12月才宣布接受法国外交官马培迪求婚，事隔不久竟突然在脸书自曝生下男娃，更顺便透露和马培迪已登记结婚，让大众和不少网友全都惊呼。而回顾爱丽丝脸书上的照片，就有网友注意到她去年10月曾分享一张全身正面照，推估当时已经怀孕5个多月，不过她照片中四肢依旧纤细，当时却完全没人发现爱丽丝已怀有身孕。照片中爱丽丝身着红色外套，巧妙遮住孕肚，不过纤细的四肢实在无法让人察觉她已怀有5个月的身孕。如今传来喜讯，网友们也大惊，完全没有变胖啊啊啊，真的太不科学了，肚子也太会藏了吧，你太厉害了，看直播也没感觉你怀孕耶，在网络上引发一阵热烈讨论。随后也有报道指出，爱丽丝之所以没被发现怀孕，是因为怀孕后期身体更加不适，需卧床休养安胎，才没人发现。爱丽丝早露怀胎5月孕肚照，翻摄自爱丽丝脸书。